65年前，中国人民志愿军在极其恶劣的条件下，发扬一往无前的革命精神和英勇顽强、敢打必胜、不怕牺牲的血性豪情，趴冰卧雪，在天空拼刺刀，在地面筑起铁血坑道，创造了成团建制歼灭美军的战力，打出了国威军威，取得了抗美援朝战争的伟大胜利。为纪念中国人民志愿军入朝作战65周年，敬请关注徐燕、夏一东、卢勇本期为您讲述《血性军魂》第二集《米格的天空》。1950年6月25日，朝鲜战争爆发。2天后，十架装满炸药的美国远东空军 B-26 轰炸机穿过日本海上空厚厚的云层，直扑朝鲜半岛北部。这是美国远东空军对朝鲜的第一次轰炸。随着1950年9月15日联合国军登陆仁川，战争局势急转直下，朝鲜向成立还不到一年的新中国紧急求援。而中国出兵朝鲜的最大顾虑之一，恰恰就来自于空中。中央对于我们出兵朝鲜的决策是非常慎重的，特别是毛泽东主席出兵朝鲜这个决策，应该说是他一生中最难做出的两个决策之一，一个是解放战争，一个是我们是不是一定要出兵朝鲜。这里面呢，毛主席考虑了很多的因素，其中最重要的因素之一就是我们的空军和美国空军之间的巨大的差距。当时讲嘛，这个出兵朝鲜最大的顾虑是头上没有帽子，就林彪的讲法嘛，就头上没有帽子的话，你这个地面来讲，你跟人家打怎么打？当时从朝鲜回来有些人介绍经验嘛，就是美国飞机实在太厉害了，你这白天动都没法动，地上别说是个人呢，就是个兔子，人家飞行员打都跑不了，说是打得这么准，那你这个怎么行动啊？说毛泽东后来提出嘛，这个两条嘛，第一条就是发挥我们夜战、夜间行军作战吧，再一个呢突然性，但是呢，真正入朝作战，你不可能来讲都是夜间作战的，那白天敌人先进攻怎么办？另外来讲呢，你后方运输线怎么办？说怎么样在空中同美国这个较量，就成为抗美援朝战争中间呢需要解决的一个极其重要的问题嘛。说年轻人民空军嘛，恰恰是在同美国空军的较量中间呢成长起来的。在朝鲜战争中呢，美国参战的空军呢主要是美国的远东空军，那么远东空军的主力是美国的第5航空队，那么第5航空队它的来头也是不小的，因为它是我们说它主要参加了第二次世界大战中太平洋战争中，第5航空队成立于1941年9月，后来呢，最初啊它是叫做美国空军菲律宾部，主要驻扎在菲律宾，因为在太平洋战争前，美国的主要的军事力量的基地是在菲律宾。因为菲律宾有它的这个亚洲最大的空军基地。对，因为但是这个麦克阿瑟在菲律宾战役中呢，都是败退嘛，打败了，被日军打败，那打败撤退，那么主要靠的是美国的第5航空队。那么第5航空队在后来的这个太平洋战争中啊，你比如说越岛战役啊，那么空中支援呢、等于可以说为打败日本，可以说立下了赫赫的战功。他的当时在朝鲜战争前呢，他在这个远东啊，他主要的这个飞机数量达到了400架，应该说远远超过我国的军队，并且他的这个战机都是非常先进的战机 F80 F84。战争一开始他后来在远东的这个飞机呢就超过了1000架了，而且他这个第5航空队呢，这个作为这个整个朝鲜战区作战的这个主要单位，另外呢，他海军航空兵，他始终保持6个航母这个战斗群，海军航空兵的飞机呢也在攻击朝鲜东西海岸，另外呢，他在冲绳那霸的这战略空军部队也经常用B-29进行这个战略性的轰炸。海军陆战队他也有自己带的有一些飞机，自己也带一些飞机。另外，他第5航空队最精锐的一个连队嘛，第51联队，那是美国这个王牌飞行员最多的连队，就是第51联队。当年志愿军空军讲嘛，那简直是一支土匪队嘛，称之为这确实战斗力是很强的。苏联空军对这个美军的第51联队讲起来的讲，那确实还是美军那讲最精锐的。还是有点忌惮啊。
那么相对于美国的空军而言呢，我们人民军队的空军啊太年轻了，甚至我们可以说那时候还处于一个婴儿的状态。当然了，实际上我们要建设空军的想法还是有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我们现在一说起人民军队，里面都老觉得我们老一辈只重视讲精神，不重视武器装备的建设，不重视这个部队的现代化。实际上此言差矣。早在1937年，我们中央就已经在考虑要筹建我们自己的机械化部队，而且呢，当时确实还抽调了一批干部，专门去培养我们自己的航空人才。而且到了1942年，我们已经培养出了这个21名飞行员了。当时可能我们没有自己的飞机，但是飞行员已经有了，处于人才等装备的状态。当时就是新疆航校嘛，就苏联援助这个盛世才。建的新疆航校，当时共产党们那儿也可以派一部分人进去学习嘛。两个航校，一个新疆航校，再一个东北老航校。1946年，又在这个东北建立了东北老航校，又培训出了这个60多名，能够这个进行空战的飞行员。这就是人民空军最早的底子嘛。而新中国成立之后，当时为了这个解放台湾，临时组建了10几个航校，突击培训。当时要求我们培训出1000多名飞行员，所以我们中国人民空军的成长，它也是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首先开始主要是坦率来说，是由苏联老大哥来慢慢的带着我们训练，带着我们去作战。它总的来说呢，就是你尽管有苏联卖给武器装备，但是像空军这样的一个高科技的军种啊，它说实话，应该是两个圈子都要硬。一方面你飞机要好，另一方面呢，你必须有优秀的飞行员。那么对于我们来说呢，一方面你飞机尽管苏联资源给我们数量有限，另一方面要培养出我们的能够驾驶最先进战机的飞行员也是比较难的。所以一开始在朝鲜战场上首先出现的空中力量还是苏联来支援作战的啊一些飞行员。1950年8月，一个装备122架米格-15喷气式战斗机的苏联航空兵师进驻中国东北，并在中朝分界线中国一侧的安东，也就是今天的丹东，建立起了司令部。11月初，也就是中国人民志愿军打响抗美援朝第一枪后的第7天，苏联航空兵师和防空军高炮部队参加了朝鲜战争。苏联空军出兵朝鲜的背后有着怎样的故事？为什么美国在明白了对手真实身份后采取了沉默的态度？那么在1950年11月底啊，苏联就在东北成立了一个航空集团军，也就是第64航空集团军。那么他把很多优秀的这个苏联飞行员都派过来，轮番来参战。那么可以说，在这个当时给我们的这个朝鲜战争呢，因为抗美援朝战争呢，应该说了有了极大的这种帮助，对于美国的这个制空权有了很大的打击。因为之前的话，美国的这个空军呢，简直就是整个朝鲜战场空中随心所欲，随心所欲，到哪去没有拦他的，因为我们的防空火力也不行，一直到这个苏联空军飞行员他们的战机出现在这个朝鲜半岛。特别靠近我们这边上空的时候，才略微的制约了他们一点。当时苏联出动空军呢，它有很大的顾虑。就是中国出兵朝鲜的决策吧，很大程度上讲就受这个苏联出动空军援助来影响的。最后毛泽东下这个决心，即使苏联不出动空军掩护，我也要出兵。说斯大林子多少呢，也受到点触动。说2-3个月以后，被感动了。2-3个月以后，我也可以出动空军支援。但是他这个空中军出动支援，它有很大的限度的。就10月25号，中国人民志愿军打响了第一枪。一个星期之后，他的空军确实出动了一点，但是呢，范围极其有限，保护鸭绿江桥。说美国感到在朝鲜第一次受到空中挑战的米格机，是在鸭绿江上空啊。说苏联开始他不怎么过鸭绿江的。到了这个2次战役打胜了，一看美国没有扩大战争的企图，苏联同意，掩护范围推到清川江，也只不过向南推了100公里。那么从清川江以南到三八线的400公里，它仍然不往前进。
就后来嘛，形成就是空中作战三线配置，苏联空军只负责保卫鸭绿江到青川江以及东北上空，那么从青川江再往南一直到大同江到平壤，这个由中国人民志愿军空军在打，平壤以南就西南朝鲜的就朝鲜人民军空军，反映了苏联那个顾虑，就怕触怒美国，引发更大规模的冲突，所以斯大林这方面顾虑一直非常的重。他到中国来的这个空军部队嘛，都穿中国人民志愿军的衣服嘛，就穿咱们志愿军空军的服装，当时称之为嘛中国人民志愿军俄罗斯族嘛，说当时说东北人一看他们怎么搞的，穿着这个中国军装脸不对呀，怎么长得个洋人那个面孔啊，另外咱们当年那个军装发给人家很多也不合适，因为那俄国人他人高马大的嘛，咱们那个当时那场这个就是一号军装二号军装，人家穿什么肚脐眼儿都遮不上，说苏联军队你看看当年那些照片很有意思，穿的衣服都不合身呢，这都非常短的，就是穿的衣服照那些照片，但是美国其实当时也知道，美国人一开始从那个电波侦听中，因为你空中飞行员的对话，用俄罗斯语在对话，他们那个时候就开始怀疑了。后来呢，这个打起来一看，那根本就不是这个中国和朝鲜的空军。我们这边呢，实际上也是做了，包括这个苏联空军那边也做了提前的工作，比如说呢，试图给这些这个苏联飞行员进行汉语的培训，临时突击，发卡片，发一张这个俄汉对照的这个卡片，就是你要下达命令的时候，接受命令汇报情况的时候，对照一下看一看。但实际上在空中作战紧急情况下，以秒为单位来计算的情况下，你这个看的完全是来不及的。所以这个苏联空军给飞行员了很多限制，你比如说不允许超过青川江，然后你的这个飞机的作战范围在东西海岸之间，所以在这个鸭绿江和青川江之间，他们都形成了一个所以由苏联空军来主要活动的区域的一个范围，所以美国人称之为叫做什么米格走廊嘛。但是这个飞行员，你说在空战中有那么多限制，哎呀，我也不允许到这儿，不允许到那儿，谁还知道这个青川江这盖着就是这个要那么严格的限制？速度那么快，一拉就过去了，一拉就过去了。所以就是很多情况下他也是超过了这种战斗的范围，上面一超过了之后，这个上级就责问他，你为什么啊？然后他说，那你上去打一打。他这里面呢，一开始也有，就是一开始问的苏联飞行员占上风呢，就美国一开始也是轻视了，他认为呢，就朝鲜这边空中力量肯定不行，中国这边后来出兵肯定也不行，那么他一开始派到这边来的飞机也是以螺旋桨飞机为主，那么苏联这个飞行员一参战以后呢，占有明显的优势，但斯大林有严格的规定，刚才夏老师也讲了，就不允许到海里去，为什么？一到海里去，你飞机被击落的话，你飞行员就容易被美国人俘虏。一被美国人俘虏呢，是苏联人。他一查就可以，一审就知道你就苏联出兵了。这样万一美国人就动怒了呢，那不激化矛盾了吗？但实际上呢，斯大林那时候开始也没有想到，美国人居然对此保持了沉默，就形成一种默契了。美国当时害怕呢，这个事情公开之后呢，国会议员要求，对苏联开战，那这个政府也不好办呢。因为他当时还没准备好打世界大战，跟苏联开战的就打世界大战了，说美国当时也要限制战争的规模嘛。当时这个美国参谋长这个会议联席主席这个布莱德雷不讲过一句很有名的名言嘛，我们的敌人坐在克里姆林宫里嘛，假如把战争你扩大到共产党中国，那就是四个错误了，错误的时间，错误地点，从错误敌人进行了错误的战争，你战争不能扩大呀，不能扩大到中国，那更不能扩大到苏联了，所以就能限制在朝鲜。所以说如果你要把这个事情公开了，那你说美国公众闹起来之后，尤其国会议员闹起来怎么办？那只好来讲这个事情压到1988年才公开。所以美国人其实对苏联空军参战他是心知肚明的，他只不过是假装不知道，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双方就相当于心有灵犀，有了默契，你也不闹，双方呢开始较量。那么美军一看呢，苏军这个米格15参战不行，他的飞机就显得落后了嘛，所以他们那边呢也把最先进的飞机调上来，因为开始这样就是相当于在二战时期都是应该顶尖的两支空中力量在朝鲜半岛上空呢开始碰撞了，应该说各有胜负吧。到后期当时这个美国参战的是调了他二次大战的王牌嘛，你像这个美国这个二战中间几个比较有名的王牌，也包括这个戴维斯，戴维斯第四
在王牌中间排名是第四的，但是调来之后那也不得了，苏联调来参战的，他主要呢也是他二次大战中间那个功勋飞行员，真正那个飞行师师长是谁？库尔杜布，就是苏联呢打掉过62架这个德国飞机的这个王牌飞行员。但是库尔杜布呢，当时在地面当市长，斯大林不与他升空，对，他要把这么一个功勋的王牌上他把这事闹大了，事儿大，而且面子也丢了，面子丢了，没法跟苏联人民交代了，这个王牌飞行员上哪儿去了？在哪儿被打掉了？这个他没办法嘛。说库尔杜布跟中国老一代飞行员那个讲起来嘛，其实得益于苏联这个库尔杜布帮助不小。说中苏关系1991年一正常化之后，马上请库尔杜布来嘛，库尔杜布也激动不得了，说马上收拾行装，一下子心脏病发了。这1991年他正好来华是之前去世的，他跟中国老一代飞行员都有很深厚的友谊嘛。讲起来怎么空战都是他在下面教嘛。那是苏联第一号王牌飞行员，是我们老一代飞行员的老师，老师。这也是这个中苏两国或者说中俄两国的这个友谊的一个象征。而且苏联来的这些飞行员呢，有些确实战绩非常的骄人。当然，虽然有些战绩像苏加金的他这个战绩呢，美军还到现在还不承认。咱们这个我志愿军司令部有些老人呢，因为志愿军空军一些老人呢，我跟他们这些老一代有时候比较熟了，因为那时候我父亲也在空军嘛。讲起来，他跟他们这些人都是比较熟悉的。苏联这些战果有时候它有水分，为什么有水分呢？因为那时候这个叛毒啊，是用这个照相枪，打完之后回去之后读胶卷，当时反正是击中了，就冒烟了，反正他冒烟了，冒烟了，你冒烟掉下去了，还是冒烟都摇摆的飞回去了，这个你说，这个你看不清楚嘛，你看不清楚嘛。中国方面的为什么它比较准确？苏联反正是回来就一读照相枪，这个冒烟打中了，其实有些它没有掉下来。中国方面呢，它比较准确什么呢？必须地面部队。你击中之后，它掉在地面上了，核实之后这才算。因为当时在朝鲜上，这有这个志愿军的地面部队，它可以核实。苏联它没有地面部队，因为他也懒得问你这个，你中国方面核实。我放松一点，我都算了。他都算了嘛，对。特别是一架飞机起火，那么好几架照相枪同时照，这他也都算。这个也，所以他这个水分呢是比较大的。所以对这个战果的这种统计啊，各个国家都完全不一样啊。所以这个苏加金讲他打掉的这个，他是好像是21架。如果是20架真算的话呢，他应该是有史以来击落喷气式战斗机最多的、最多的一个王牌飞行员了。这肯定有水分。但是哪怕有水分呢，这个战绩也是相当的骄人了。蓝天下的格斗，比拼的不仅仅是飞行员的技能，还有他们驾驶的战机。朝鲜战场上展开的是世界战争史上规模最大的喷气机空战，其中的主角则是苏联研制的米格-15和美国研制的 F-86。这里面两个主角，那绝对是不能回避的，就是米格-15对 F-86。应该说，从性能上来看，或者是从他们的研制的初衷来看呢，各有优长，你很难说。但如果要把喷气式飞机它的研究的历史、研制的历史往前推的话呢，还得说到德国人那儿。讲起来呢，这个米格-15和 F-86其实都是仿自于德国密塞斯密特262，实际上最早的一种喷气式飞机嘛。其实双方在这个德国投降之后都缴获了它的样品，然后各自呢都进行研究，按照它的样机来仿制，来进一步的这个改造升级。当时呢，苏联和美国这个战斗机这个作战的思想不一样。苏联战斗机强调截击轰炸机，后来为什么刘伯承把它改成歼击机？其实它跟这个战术思想一样，它的目的来讲呢是为了打飞机的。美国的战斗机主要目的是什么？一个是轰炸机护航，另外它又强调对地攻击。相当于强击机。由它又带有点强击的功能。苏联战斗机它一般没有什么对地攻击的功能。美军它比较要求全面。另外呢，美国它是海外作战，它要求呢这个续航能力强。所带的弹药多。米格-15啊，它这个航程短，它一次性攻击，你这个配备的武器就可以看出来。米格-15是一门3级炮，2门23毫米炮。那带的炮弹，当时讲这个摁的钮上来讲，那3级炮就40发炮弹，摁的钮上之后几秒钟打光了，射速快，射速快。
你说 F-26 它是12.7毫米机枪六挺，多少这个机枪弹呢？6000发，那就是可以不断的射击啊，不断的打。但问题又来了，就是两个杀伤力还是不一样，杀伤力不一样。志愿军有一架这个喷气式飞机嘛，被打中了51发，就是被 F-26结果飞回来了。你看上去满是弹孔，哎，还没有打到药还不会，还没打药还不会嘛，所以说当时被称之为空中坦克，你被打了51发，居然来讲还飞回来了。当时讲这个，如果是这个3级炮要打中这个 F-86，一般一发它就够呛了。如果2、3炮打中了，1、2发有时候它还能飞回去。在这个朝鲜战争的这个空战初期啊，我们说，特别是米格15亮相之后，开始美国没有这个 F-86，开始主要的这个作战飞机是 F-80 牛心。啊，那么在1951年4月12号呢，说 F-80和米格15搞了一次大的空战，这个美国空军呢可以说是大败，所以在这一天的空战呢，美国人被称之为什么呀？黑色的星期四，因为4月12号是星期四。嗯，这一下子美国空军遭受重创，这在历史上也是很少的，所以美国不干了。说我们那么多先进的飞机在这个国内，你不拉到这个战场上去干什么？所以马上把 F-80要慢慢淘汰，换 F-86。F-86的绰号叫佩刀，是吧？嗯。那么 F-86刚才徐老师说，它有它的缺点，它有它的优点。它的优点关键是什么呀？就水平的这种机动性呢，非常好。而这个米格15呢，是垂直的机动性非常好，对吧？F-86呢，到了这个朝鲜战争中啊，特别是朝鲜战场的上空之后啊，在初期啊，应该说开始对米格15还是占据了小小的一些上风，确实感到它的威胁性很大。这个讲起来就是也是你打你的，我打我的，各方位长处。因为两个不一样，你一看你刚才那两位老师讲的呀，他如果两个格斗了，米格15他利用自己的爬升优势，他一般都喜欢抢占制高点，然后以这个来压你。而那 F-86呢，它的利用自己平面机动比较快，可咬你，扮演小的这个优势来咬住你，所以双方一打呀，你都不用看它的机型外观特征，你一看它战术动作，你就知道哪个是米格，哪个是 F-86。我和那个志愿军第一代这个飞行员，你像这个赵宝同，这个那个韩德采，他们这些人我都谈过嘛。他讲他们那时候跟美机作战，一开始，马上来讲，遇见美机马上爬升，美机马上下滑，但是来讲，当时这个米格15一个缺点，米格15这个续航能力一般是50分钟到1小时 ，F-862小时50分，所以你要跟他俩在这天上周转时间长了，转长了，他先给你耗一个小时，你就回去了，耗一个小时，不要说耗一个小时，耗半个小时你就完了，你就留下时间回去，你就回去，他追你屁股后打，这就早。关键是佩刀它有什么呢？它有雷达的瞄准具。他瞄得准，过去还主要是靠眼睛看目视，但是他装了雷达瞄准，这一下他还是很厉害的。所以一开始这个瞄准啊，给米格15带来很大的威胁，所以急切的想研究一下，你这个佩刀 F-86它有什么缺点，就想缴获一下，你看能不能我们缴获一个样品啊，所以就把这个任务呢就交给了就是他的一个航空团团长，就是佩皮尼亚耶夫。佩皮尼亚耶夫上校，真的上到了天上，正好击落了一架，击落了这架这个 F-86呢，被迫降，对他把他打伤了，打伤了，他迫降，打伤之后呢，他这个迫降呢，他没办法呢，他在水面上，降在那个不是海面，海边上，因为那海边那个沙滩是平的嘛，平的，没有损坏，他这个当时来讲呢，他这个就是迫降下来之后。结果那个飞行员就从那个舱里爬出来了，就是赶快来一架美国直升机把他接走了。接走那个飞机扔那是来不及破坏了，救走了。但是按美国这个办法，就是那架赶快破坏战场嘛，几架飞机来了之后就开始对他进行扫射。那美军连自己的那个被缴获的汽车都给你扫了，都放一架飞机了。但是正在要扫射的时候，海浪那么上来了。海浪这个一上来之后成水上飞机了，看不见了，不知道在哪儿了，不知道在哪儿，这一打他不知道在哪儿了，这块涨潮了嘛，这是海浪上之后他找不着这个飞机在哪儿了，结果志愿军这个海岸部队都赶到了，
一方面对空射击，一方面呢赶快把它就分解，赶快不是不是就拖呀，给它拖上来了嘛。结果过一会儿退潮了，天黑了，这下午的事儿嘛，天黑了退潮了，退潮之后几个巧合碰在一起，几个巧合碰一块儿过了一架飞机，真是基本完整，除了挨了几炮之外，挨了这个来几弹之外，剩下它基本是完整的嘛。所以就是根据搞了这个样机靠，哎呀，他知道，哎，这个，美国的飞机有什么优点，有什么缺点，还审讯了一些美国飞行员的俘虏，哎，你们看在作战中有什么难点，然后相应的是研究了一些针对性的一些空中战法。嗯，包括这个，比如说他那个瞄准具破解，也是设计的相当于类似一个比较简单的告警装置，一下就一旦咬住你了。你马上就开始可以做一些规避的动作，像这些小的一些战术技术方面的改进啊，一旦到空中，只要有一项发挥作用，它就会大大的改善出来，哎，己方原本不利的态势，这点很重要。那么在米格走廊上，那么应该说米格飞机还是控制了米格走廊的制空权。要不然也不会有米格走廊这个说法，就不是走廊了。可惜这个米格走廊那个太窄了、就是100多公里，而且也不是说你绝对能控制，它有时候这个大机群来，有时候也对不了。但毕竟因为它是远距离来嘛，它的制空时间还是比较短的。那么我们的飞机应该说是近距离起飞，享有以逸待劳的这个优势。65年前。中国人民志愿军在极其恶劣的条件下，发扬一往无前的革命精神和英勇顽强、敢打必胜、不怕牺牲的血性豪情，趴冰卧雪，在天空拼刺刀，在地面筑起铁血坑道，创造了成团建制歼灭美军的战力，打出了国威军威，取得了抗美援朝战争的伟大胜利。为纪念中国人民志愿军入朝作战65周年，敬请关注徐燕、夏一东、卢勇正在讲述《血性军魂》第二集《米格的天空》。虽然有部分苏联空军参战，但毕竟规模有限，受制约因素较多，中共中央只能考虑自身的空军参战。古老国家的年轻空军与年轻国家的老牌空军交战，很快便拉开了序幕。在苏联空军参战2个多月后，1951年1月21日，中国空军第40师在鸭绿江上空首次同美国空军进行了交战。参战的时候啊，我们的人民空军呢，那个时候只有3个旅，当然后来旅改成师了，后来紧急组建了5个师，但是每个师只有几十架飞机，应该整个力量是非常弱小的。但是在这种情况下，应该说中央包括我们这个空军的这个指挥层采取的定下的这个作战方针呢，还是非常正确的，就是不是说我一下子胃口很大，边训练边建设边打仗，慢慢在扩大规模，这个我觉得呢，对当时的中国空军而言呢，它是实事求是的。这就贯彻了毛泽东所提出的慎重出战思想。就毛泽东当时对空军的要求嘛，是一鸣则已，不必惊人。咱们过去讲的嘛，不鸣则已，一鸣惊人。对。但是毛泽东一鸣则已，不必惊人。为什么呢？重在实践锻炼。重在实践锻炼嘛。就是当时苏联驻华总顾问是扎哈罗夫大将，当时扎哈罗夫呢也是卫国战争有名的名将了。他跟周恩来有一次谈话就讲嘛，说你们太谨慎了。打仗哪能没有牺牲呢？无非是损失一些飞机，损失一些飞行员嘛。还是饱汉不知饿汉饥，饱汉不知饿汉饥嘛。说话不腰疼。空军就这么点种子，你一头作战，你当时刚开始抗美援朝开始，只有60个飞行员能飞这个喷气式飞机。你说这些人都打掉了，等于种子都没有了，你将来这个空军怎么发展？所以说我们空军必须慎重出战，而且我们原来没打过空仗。陆军来讲那是身经百战了，说慎重出战是对的。说刚开始呢，这个是首先是探索空战之谜，学会空战。最早到这个丹东是空军第40师嘛，空40师进入之后嘛，就是起飞跟随苏军学习作战，然后再进入到独立作战。第一个这个打美国飞机的就是大队长李汉，
在战争中间学会战争，这个是人民空军能够发展壮大的一个重要因素。另一个呢，也必须发挥啊，这个中国共产党所领导的军队这个独特的政治优势。嗯，因为老一代那些空军英雄，我从小的时候，因为我在空军大院里，很多人我都见过他们，有些人过去我跟他们也都谈过。这个中国的第一代飞行员呢，那世界上没有的经历，因为他们都是陆军这个战斗英雄，战斗骨干选拔去的，他们有陆地这个拼刺刀精神。你比如说，我问过张继辉，我说这个你上去空战的时候感觉怎么样？他说比我这个当时抱着炸药包装铁丝网还感觉容易点。他真是把这个路上这种这个战斗精神带到天上去。说美国飞行员刚开始跟中国飞行员作战的时候，感觉他不是苏联飞行员，从来没见过这种飞行员，他不要命，不要命，同归于尽，打不生牛犊不怕虎。而且这个当时这个空战一般是摇尾嘛，咬住对方的尾巴。李汉讲嘛，他根本不会摇尾，就像咱们那个开车一样嘛，你开过那么好几年的，我这刚学了不到半个月的，咱俩互相追逐摇尾，我能咬住你吗？那肯定咬不住嘛，我就直接过去了，直接他妈头对头撞上去了，直接撞。那真是撞了之后迎面开炮，这没有这种打法的。结果说第一个这个美国飞行员被打下来之后嘛，当时这个审问他之后，他自己感觉嘛，就是我百思不得其解呀、这共产党中国这个空军是什么战术啊？最后终于明白了，他们原来没有战术啊，就是靠这个勇猛精神。但是光靠这个显然也不行，刚开始可以。一开始就是打破了空战的游戏规则，就靠这个勇敢精神来打。这一点啊，我觉得就是我们的飞行员虽然在技战术上跟当时的美军的这个老飞行员有很大的差距，但是在勇气上已经远远超过了。当然光靠勇气还是不够的。当时提出勇敢加技术嘛，才是战斗力。你想做一个人民空军，本来是一个慎重粗战。但是当时的我们的这个空四师啊，28大队啊，可以说是求战心切啊，只是到了一直等到1951年1月21日这一天，才迎来了中国空军的第一场空战。但第一场空战拿现在来说呢，可能这个战果好像不值一提。但是你对这么一支年轻的空中力量，这么年轻的飞行员来说，不得了，出战就击伤敌机一架，然后8天之后击落敌机一架，首开纪录。这也是人民空军历史上第一次击落敌人的飞机，而且击落的是世界最强大空中力量的啊，他们空军的一架喷击式战斗机，这个了不起。年轻的志愿军空军在朝鲜半岛的蓝天上出战告捷，令世界瞩目。美国空军参谋长范登堡于1951年11月21日在记者招待会上曾感叹说，共产党中国几乎在一夜之间就变成了世界上主要空军强国之一。但是形势不容乐观，因为志愿军空军面对的是世界上最强大的空中力量，他们有不少经历过二战的王牌飞行员。人民空军呢，从到朝鲜战场上从这个学会空战到能够独立空战，大概经历了这个8-9个月时间吧。1950年12月，在苏军的掩护之下，开始参加空战。到1951年8月间，当时主要是空三师、空四师，都已经轮番参加了试验性的作战。说到1951年8月以后，这个就自己独立的就进行空战，尤其是在这个平壤以北。就是美国当时这个空中绞杀战扼杀这个三角地带，这个时候独立和美军进行大集群空战，当时有一天最大规模空战，一次双方都出动上百架飞机嘛，相互交战，而且呢这个时候呢双方的战绩也这个基本上差不多，这就说明你说中国空军是世界上最年轻的空军，同世界上最老牌的空军，当时形容嘛。一个古老国家的年轻空军同一个年轻国家的老牌空军，能够进行对等的交战，这就不容易了。所以美国人呢，无论是当年还是现在呢，他们对这个都感到有点不可思议。因为空军，不要说空军飞行员了，我们就说驾驶汽车吧，驾驶员的技术，说实话，除了个人的悟性天赋之外，他也是需要靠实践堆出来的。那么驾驶飞机更是这样子。你看美军那些老飞行员，
至少最少最少500小时以上，一般都是你都得1000多2000多，对，很多啊，他这二战飞行员经过二战时期时期那个锤炼的老飞行员，那么我们这边只能靠速成班，嗯，10个小时10几个小时，一般他们飞螺旋桨飞机飞过50-60个小时吧，嗯，喷气式飞机呢只飞过这个10-20个小时，就像你刚才讲的，我问过赵宝同，他说他连喷气式教练机都没飞过，在机场上就在那个跑道上转几个圈，嗯。然后那个苏联教官指着，语言也不通啊，嗯，敢不敢上去？嗯，真就上去了吧。说开始编队都不会，不敢编队，编队你搞不好翅膀跟翅膀都撞上了。在这种情况下，你说就敢于跟美军作战，而且在战争中间学习战争。说那个老一代空军英雄们确实觉得那真是世界空军史上的这个奇迹。不仅仅是美国飞行员，美国空军认为中国空军飞行员难以这个实施这个真正的空战，就是苏联老大哥当时也觉得，你这训练的这几个小时你就上天空战，哎，太不可思议，要加紧训练，多在这个训练场上飞一飞。后来他们对这个徒弟啊也心里没底，没底。不过后来斯大林据说是觉得这个训练时间太长，觉得中国空军要早日作战，所以来电就指责当时的苏军。说你们要把中国飞行员要培养成教授吗？啊，对对，斯大林那说你们培养的不是教授，是战士嘛？你们是培养的战士，还要早点让他们上天执行任务、空战。哎，所以这个啊，在当时的强排的这个老牌的这个强国的这个飞行员的这个眼里面，中国的飞行员太稚嫩了。他们自己感到，美国飞行员感到，相当于我专业的跟你业余的打。但恰恰没有想到呢，业余的他加上这种拼命精神以后啊，你还真是拿他们没有办法。当年这个人民空军的这个战绩啊，确实从一个年轻的空军来讲，那是很不容易的。就是初战学会了空战，接着呢独立作战，而且呢到最后阶段呢学会复杂气象条件下作战。当时这个空军有6名一级英雄。当时全国这个几乎是家喻户晓的张继辉，他打掉了美国这个4号王牌吧，戴维斯，这样讲起来很不容易啊，你能把这个人家飞过2000-3000个小时的这个戴维斯打掉，你自己飞不到100小时，身经百战，人家出茅庐，初出茅庐嘛，能把他打掉，那也不容易，这张继辉当时这么真实的讲这个以这个。真是敢于这个近战搏斗的一个精神，哎，因为戴维斯他们这些人有点傲气，有点看不起你们。就像一个轻量级选手把这个重量级选手一拳的就是 KO 了啊！哎，就是这样。我是在韩德采跟那个费希尔，他们两个人会见时，我是陪着的这个韩德采一块儿见那个费希尔嘛。因为费希尔就是见一见这个当年把他打下去的这个韩德采嘛。他们俩人讨论这个双方当时怎么打的时候，我也在场。应该是他们一生中印象最深刻的一场格斗。一场格斗嘛，因为这个费希尔是双料王牌，他打掉过10架这个飞机，但他来的时候他讲得很客气了，他说我在美国的时候就看过西行万计，就是这个做过功课，对这个中国共产党我是很佩服的，但是呢我是军人，我跟你打都没办法，那我得执行命令嘛。说当时这个费希尔技术很好，韩德采呢其实来讲他是新手，当时费希尔就冲到这个机场附近，因为他已经过界了，这个时候韩德采来讲然后也就低飞下去，你一个新飞行员在那个山沟地带来讲低飞低空飞行非常危险，他敢非常危险，非常危险的嘛，你这个时候来讲他还做了几个危险动作，讲起，因为他们这个飞行人员呢讲起那些术语我是不是太懂的，但他讲起来做了几个非常危险的动作，然后真他又咬住了那个费希尔，结果他真把费希尔给打掉了，所以这个讲起来也是很不容易的，当时真是一方面靠技术，另外一方面真靠勇敢，而且美国当时在朝鲜战场上自吹头号王牌，就是迈尔康奈，他是自称是打掉16架飞机，但这肯定也有水分，也有水分，也有水分的。那被这个志愿军飞行员蒋道平为他打掉了，这样的话，蒋道平打掉了美国头号王牌，但是他没有抓住他们，他又马上被直升机救回去了，但是美国也承认他在朝鲜，两个被击落的最主要的王牌，那个费希尔还算是2流王牌，主要的王牌，这两个其实讲起来还都不是被苏联空军击落的。还真是都是被中国人民志愿军的这个飞行员把他打掉的。
在朝鲜的空中战场啊，我们不但出现了很多优秀的飞行员，而且还涌现出了英雄的团队，比如说王海大队。当时呢，这个空四师是首战，出现了很多空中英雄，像张继慧他们都是空四师。师长，空三四师呢，接着上去打。说毛主席的空三师也是这个赞赏有加。那空三师最有名的就是英雄的王海大队了。王海就是大队长，他自己也有过击落敌机九架记录嘛。他而且带出了这么一个英雄的团队，而且他当时来讲呢，击落的一名飞行员嘛。这个后来来讲呢，还成为美国空军的参谋长。他到北京来访问嘛，一见到这个王海嘛，就讲是我是被你打下来的，真是。这王海也说了一句，你要敢再来，我还会把你打下来。说他这个到了北京，第一个要看什么呢？看军事博物馆。到了军事博物馆之后，他就军事博物馆有王海那架这个涂着九颗星的这个米格十五放着。他真就站在那个九颗星那架飞机前头，当时讲什么，就是流连很久啊，不知作何感想。年轻的人民空军从无到有，从不会打仗到学会打仗，从只能打小仗到学会打大仗，从单一机种作战到尝试多机种联合作战，从只能在昼间简单气象条件下作战，到能够在昼间云层较高的复杂条件下和夜间气象条件下作战。在血与火的实战中，面对世界上最强大的空中力量，实现了能打仗打胜仗的目标，再一次体现了人民军队不可战胜的豪迈气概。在这个朝鲜战争中啊，这个中国空军应该是击落了敌机有330架，统计。这个这330架应该说还是比较准确，还是比较准。因为我问过当年空司一些老同志，这个当时还是经过严格核查的。因为这个刘亚楼在这个四野当过参谋长，他这人要求一再严格，就是工作本身就比较精细，比较精细。所以整个人民空军啊，当初还真有他的风格。所以说当时说被击落的话，必须在地面上，找到残骸核实，这才能算的。所以我们的统计数据反而比美军和苏军更加精确，比北朝鲜都要精确得多。这个朝鲜空战呢，可以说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发展壮大第一个里程碑，也可以说是从无到有。在这么短短的不到3年的时间里，中国空军的数量由原来的这个能作战的飞机不过60多架，加上其他的这个教练机，一共才150多架，到战争结束的时候发展到3000多架，而且呢，相当于说是一夜之间跨越了这个螺旋桨时代，直接进入了喷气机时代，这是个跨越式发展的过程。短短3年时间，就形成了这个作战飞机和作战水平都居于世界第三位这么一个空军，这在世界上是奇迹的。当时这个作战飞机数量超过英国，而且作战水平绝对超过英国。英国来讲，他当年这个别看他参加过2次大战打那么多，但他要讲喷气式空战水平，他是不如中国空军。你中国空军跟美国都可以较量，就你跟世界的最强国能够打成一个平手，几乎可以说是平手，那么你这个名次也就相当于已经决定了。对，就是打出一个世界第三位的空军，就仅次于美国和这个苏联。这个确实是一个奇迹。但是呢，当时这个中央很多领导都讲嘛，我们的空军规模是世界第三位，质量那还远远不是第三位，那英国还是第三位。为什么呢？英国能生产飞机，它能训练这整个这个航空这套这个航校这套系统。我们来讲，飞机训练都依靠于苏联，所以我们赶快的建设自己独立的航空工业。所以说建设一支强大的人民空军，除了战争中间锻炼，还有重要一条，那必须来讲呢，建设一个本国的独立自主的强大的航空工业。说抗美援朝空战，那确实很大程度上依靠苏联供给飞机，靠苏联空军的这个帮助，这个不是长久之计啊。确实要建设一个独立自主的人民空军，那确实有赖于我国的航空业。